闪烁，人都应该有梦，有梦就别怕痛，淋雨一直走，直到阳光就该够火，人都应该有梦，有梦就别怕痛。有前面寒酸的苦意，有背后尖酸的耳语，黑色的童话是给人的的洗礼，要独自才是流行，无法复制的自己，让我连受伤也有心，这不是脾气，是所谓知己，有勇气你能推我下悬崖，我能学会飞行，从不听谁的命令，寒毒里耳朵用来听自己的心灵，淋雨一直走，是一颗宝石就该闪烁，人都应该有梦，不必怕痛，淋雨一直走，直到阳光就该暖和，人都应该有梦，有梦就别怕痛。谢谢各位。